大家好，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今天我们会再学一句中文，这一句是第64句。这句话还是林清玄说的。昨天我们介绍了一句林清玄说的话，那今天我们再介绍一句。林清玄他出生于1953年，他去世于2019年。他是台湾知名作家，他是台湾知名作家，知名就是著名的意思，很有名，很多人都知道他，是台湾著名的知名的作家。好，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吧。今天比昨天慈悲，今天比昨天智慧，今天比昨天快乐，这就是成功。好，那现在我就来说一下每个词的意思。今天，今天就是 today， it means today。 今天，今天天气很冷， today is very cold。 今天，比，比， to compare， 所以今天比昨天，昨天 means yesterday。 我们可以说今天比昨天冷， today is colder than yesterday。 今天比昨天冷，今天比昨天慈悲，慈悲，慈悲就是 it means merciful, kind, humane。 今天比昨天慈悲，比如我可以说他很慈悲，就是他非常善良，非常好，他很慈悲。今天比昨天智慧，智慧，智慧 has two meanings. One means wisdom, is a noun. Another means wise, is adjective. HereIt is adjective, wise. 今天比昨天智慧。今天比昨天快乐，快乐，快乐就是很高兴。比如你可以说，祝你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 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快乐，我今天很快乐，我今天很高兴，今天比昨天快乐。这就是，这 means this， 就是 it means is， 成功，成功，成功 means success here， 这就是成功， this is success。 好，那现在我们就来复习一下我们今天学的这一句话。今天比昨天慈悲，今天比昨天智慧，今天比昨天快乐，这就是成功。 Today you are more merciful than yesterday. Today you are wiser than yesterday. Today you are happier than yesterday. This is success. 好，那今天比昨天慈悲，今天比昨天智慧，今天比昨天快乐，这就是成功。好，这句话，就是告诉我们说，只要我们今天比昨天更好，今天比昨天更加的善良，今天比昨天更加学到了一些东西，变得更加的智慧，今天比昨天更高兴，更快乐，那么这个就是成功。所以我们就是争取比昨天更好，一点点的进步就是成功。好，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喜欢这句话，我们明天再见，谢谢。